为什么我们电车你感觉到更舒适一点？我们燃油车要做得更舒适，震动和隔音。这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而新能源它用的是电机来驱动，这个电机跟内燃机呢，它就有一个本质的区别。电机它是直接转动的，而内燃机是通过往复运动，通过曲轴来转化，从而达到转动的。这个往复运动啊，一来一回啊，它必然会产生一种震动，声音的区别是没有办法的。内燃机的工作是通过油气混合爆燃来推动活塞的，电机它可以几乎做到没有一点声音。所以燃油车的车主你要接受，把手放在方向盘上，你会感觉到震动，这是油车的工作原理来决定的。但是如果以前你感觉不到震动，跑了几万公里以后，你感觉到有明显的震动的话，你打开引擎盖，发动机的声音呢，可能比你之前要大很多。你听我一次，加这个鳞片石墨在机油里，石墨的润滑加上石墨颗粒会填补这个磨损的间隙，会让发动机的声音明显的下降，抖动同时也会减小很多。厂家一直告诉我，加了这个鳞片石墨了，油耗也会下降。我也试了一下，大排量的车呢，油耗你可以感觉得出来，小排量的车呢，感觉不是那么明显。所以我就坚持不说，发动机声音下降，这是我验证了很多台车子的我有底气可以这样告诉大家，试一下吧。你做2次保养加1次这个鳞片石墨就够了。